新增一个，好，假设我先放桌面上好了，假设我今天在桌面上放一个102 app， 好，那也就是我们证照题的那个102的 app， 102题把它改成 app， 好，那我要放哪里呢？将来哈，以后呢，我们就是以一个网站为单位，那一个网站就是一个资料夹，将来的话你可以，如果你要把它传到那个 Adobe 的网站呢，记得哈，把这一个资料夹压缩成.zip 的档案，因为它只支援 zip 档案啊。另外哈，还有两点要特别注意，就是说哈，你把它传到那个 Adobe 的网站上面的时候呢，切记哈，你的这个档案里面哈，千万不要放中文档名，因为之前有同学哈，放了中文档名之后，传上去之后发现奇怪，他怎么都不帮，都会出现叉叉，没办法转换。好，还有就是说。第二个是 index 的那个名称哦，它后面是.html， 好像用 htm 会有问题啦，不过你们可以试试看。另外里面也不要放什么 default， 记得就是用 index， 不要用 default， 因为网页里面呢，你用首页名称，用 index 或用 default 其实都可以，但是呢，在 Adobe 那个网站它就是会挑哈。OK， 所以这边的话，第一个，请各位先建一个资料夹。放在桌面上好了。第二的话呢，请各位在网站里面新增一个网站，网站名称也许叫102，也是叫 app。然后请各位哈，浏览的时候找到什么桌面上的这一个102 app， 也就把这个当成是我们要建那个网站的一个位置哦。然后伺服器的部分的话，暂时不要设定，因为我们今天要做的是静态的。那如果将来你要连接，那个什么连接那个 PHP 的话，这个地方再去做设定，所以这个地方只要设定什么12按确定，按储存就可以。这个时候呢，我把这个先关一下，里面的话一定是空的，所以第一个你先讲在桌面上新增一个资料夹，并且新增之后过来，再来的话呢，请各位关键来了，档案点什么新增档案，特别注意哦，你新增档案之前一定要先建一个资料夹给他，还有建一个网站啊。之前有同学哈都跳过直接新增网站，会怎么样？后面问题就多多了。 OK， 他一定要有个家啦，你不要随便乱开就开始做了，不能从中间开始。再来的话哈，请注意一下哦，我如果要建那个 index 哦，请各位注意一下文件的类型，请一定要改成 HTML5。如果你不是用 HTML5 的话，将来也无法转换成手机的 App 上面可以看到的东西。所以第一个，请各位注意一下啊，在新建一个空白页面，按建立。建立之后的话，直接存档。存档名称的话哈，等一下再存好了。我们也先开一个这个空白的页面。那再来的话呢，我要在这个页面里面特别注意哦，我现在的模式是切到传统，并且把它改成分割的。为什么要分割呢？因为这边刚好啦，因为手机的画面刚好长条状，那一个左一个右看起来其实就很清楚。那将来我们需要做什么，在 body 里面放四个页面，这四个页面刚好就是一个首页，就我们刚刚看到的一个首页，一个首页，然后呢，另外有四个那个我们要的页面，也就是说我们刚刚的那个，刚刚看到那个四个页面嘛，那四个页面，看一下这个，就是第一个 home。第二个是 page 1好了，第三个是 page 2，在这个是 page 3，所以会有 home 加一个 page 1、2、3。那这四个页面我们要如何产生呢？特别注意哦，其实它有点像是在网页里面的书签呐，不过你现在已经看不出来它是书签的那个感觉。那我们怎么做？首先的话，记得就是说，请记住建一个网站，开一个新的
文件，然后 HTML， 接下来的话记住哦，切到传统，一定要传统，然后并且把什么，把这个地方改为分割之后，在这个上面会有出现一个面板，因为如果你没有切成传统的话，这个面板会出不来，请你把它切到 jQuery Mobile 这个面板里面的话，找到第一个按钮叫做什么 jQuery 的页面，有没有？那请记住哦，以后的话你要加任何页面，请务必从这边开始。当然一般的书里面都是叫你自己打程式啦，也 OK 啦，因为它其实 Dreamweaver 只是说帮你把需要打程式的部分自动帮你加上去啦。好，我们来试一下，第一个我要先加第一个页面，不过呢特别注意哦，你按下这个按钮之后特别注意一下，它会跳出这个画面 jQuery Mobile 档案，因为呢你第一次使用到 jQuery 的时候，目前 jQuery 的任何的那个资料夹啦，任何的档案呢，就是所谓的函式库啦，都还没有帮你载进来。那他会问你说，你这个 jQuery Mobile 你以后用到我这个函式库，那你希望用什么方式来使用？主要两种，一种是远端。什么叫远端？就是说你电脑有连线的话，那你连到我 jQuery Mobile 网站去存取，这样可以。第二个是什么？区域的，区域的意思就是说，他自己帮你 call 那些 jQuery Mobile 需要的函式库，帮你 call 到哪里呢？ call 到 local 端，就是你的网站里面。所以如果你选预设的，他就会自动帮你在你的网站里面建一个资料夹，叫做 jQuery Mobile， 并且把函式库丢进去，这样以后你就可以引用到哪一个比较好呢？但看起来用第二种会比较好，用预设的啦。为什么？因为如果说你当然最新版你要连线啦，不过如果你连线不稳定，或者是说呢你有时候连不到，那就麻烦了，那就出不来效果。所以比较稳定的方法，记得就用这个方法啦当然你也可以选择更新的，它目前是 1.64 啊，不过现在应该最新版已经到 1.8 1.9 了所以你当然也可以把它更新的然后按确定之后就 OK 了，所以直接按确定。这个时候会怎么样呢？它会跳出你的第一个页面要叫什么？记得我们把它叫 Home 好了， Home。好，叫 Home。然后呢，再来的话我们这个 Home 出来之后的话，接下来就是说上面的部分有一个页首跟页尾。那因为页首我需要，页尾我不要，页首是这个，页尾下面不用，有没有？因为我今天页面的部分我需要页首的部分帮我放个 logo 好了，好，然后页尾不用，所以记得你们在设定的时候呢，请你把页尾打勾取消，留下页首就好了，应该知道吧，反正一个文件不外乎页首跟 body 还有跟它的页尾啊，我如果不要页尾，我就把页尾拿掉，按确定home， 第一个页面叫 home。 好，按确定之后的话呢，各位可以看一下它就会转变还蛮大的，不过有哪些改变呢？你不要急着做下一个步骤，你可以看一下，它帮你在 body 跟 body 中间加了一个什么东西 ，div 开头 ，div 结束，所以特别注意头跟尾，其实就这个东西啦，就是一个 jQuery Mobile 的页面，这个东西，它的结构请记住一定是一个 data row 的标签。名称叫做 page， 也就是说它这个里面的东西在 jQuery Mobile 里面的角色是一个页面， ID 是 home， 然后在里面一层会有个 header， 所以你会发现因为我刚刚有 header 有打勾，所以呢页首会出来，页尾有没有？页尾没打勾，所以页尾没有里面的话有个内容，内容的页面在这里 content 一样会有个头有个尾，所以头在这里，尾巴在这里，所以它一定是一个连续的div 开头 ，div 结束。请记住一定有头有尾你不要把头，把尾巴给砍掉，那这个页面就会发生错误了。好第一个做出来之后的话，第二个怎么做一样的方法，不过特别注意第二个做法容易出错，请各位把游标停在这个 div 的结束的外面请记住你不要直接再插入。
你直接把游标放里面再插入的话，会变成什么？页面里面的页面。那将来哈，哎，奇怪，超连接为什么连不过去？因为你插入的第二个页面在你自己的里面，你就连不到了。所以特别注意哦，游标设定第二个的时候呢，请记住哈，把游标停在这个 div 的版型的外面 ，enter 一下，再插入哦。这个非常非常非常的重要，因为你做错的话，之前就有同学说，老师为什么我一直连不过去？程式都没错啊，原来是因为哈，它游标放错位置了。OK， 特别注意，你把它 enter 一下，然后第二个页面再插入一下，然后呢，这个叫 page one， 页首按确定，好，哎，再来点下面这边哦，再插入，这个叫 page two， 一二三嘛哈 ，OK 二，然后再点这边一下，再插入，这边是三，按确定，好，大功告成，有没有发现？一就是这个页面哈，当你将来选它的时候，有没有选这个外面框框啊？也可以选，它就 home， 这个是 page 一，有没有？这个是 page 二 ，page 三，所以总共会有四个页面。啊，你如果第一阶段做出来长得就是像这样子，应该没有问题了哈。然后呢，记得啊，最后把它 save 一下，储存。再来特别注意哦，名称的话请自己打一下 ，index 千万不要打错，点 htm 加一个 l， 因为有时候它很龟毛，好像记得之前好像有同学是少打一个 l， 传上去好像出问题，我不确定啦，你们等一下可以试试看，好，如果标准没问题，应该是 html，index 点 html， 按储存。这个时候它会帮你复制嘛，因为我们刚刚是选择把 jQuery Mobile call 过来，所以它会帮你 call 过，按确定。所以 call 完之后哈，请记住我这边有一个重新整理，有没有发现 jQuery Mobile 过来了？那恭喜你，你的第一个页面基本架构就做完了，应该没问题吧？好，反正以后无论做网站转 App 哈，动作都一样。好啊，我把重点再回顾一下哈。OK， 好，第一个，请各位新建一个什么网站，对不对哈？应该没问题。第二个，在这边开一个新的档案，记住是 HTML 哦，这应该没问题吧哈？第三个，就是在这边改成传统的，这边改成分割的，然后在这边哦，记得在body 跟 body 中间body 跟 body 中间哈，插入一个页面，这个叫 home， 然后在外面在 page 一 home page 一二三存档 OK 哈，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，反正以后做任何的 app 之前，你要先思考你有几页。好，你几页先设计好了，然后呢，再到你的 Dreamweaver 里面新增一个网站资料夹，啊，桌面上我是刚刚把它放桌啊，桌面上比较好找了，因为等一下还要再传上去嘛，转成 App 啊，因为你如果没有放桌面，你将来要找比较不好找啊，所以我是在桌面上新增一个资料夹，叫102 App， 啊，第二个是再利用 Dreamweaver 里面的网站把它新增。到我们的 Dreamweaver 里面变成一个网站，空的一个网站，然后再新增一个文件，记得一定要改 HTML5， 因为你如果没有改的话，这个就不是标准的那个App， 你传上去它没办法帮你转换，然后其他的话就照着做吧，不过这个可能要熟，虽然其实很简单，已经够简单的，这个是已经算是捷径的了，OK。然后待会的话，我们就按部就班的把这四个页面做完，那这个 app 就完工了。再来就是怎么样，把这个网站哈传到 Adobe 的那个 PhoneGap 网站上去，就可以用 QR code 一扫，手机就看到了。哦，我想应该这样啊。其他如果说你要，公司
有一些什么需要给人家看的一些文件，其实我觉得用这个方法来做好像也还蛮不错的，而且感觉起来花的时间又 不算多、哦、那效益的话其实也还不错，它是一个简单的一个解决方案。